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鸽子，今天又来开箱了。我看到有网友给我留言说啊，你天天这么买买买，然后这么开箱，成本实在是太高了。但是这要怎么看呢？其实我给大家拆箱，我拆的每一箱的东西都是我日常生活中需要买、需要用的一些东西，我只不过是把我的日常，然后拍成这种 vlog 和大家分享一下。你看呢？如果说有你需要的东西呢，哎，那就正好，你也可以去来选购了。如果不需要的话也没关系，我们其实就是看一个热闹嘛。我也非常感谢这一段时间来所有的网友对我的支持，然后非常感谢你们，感谢你们来订阅我的频道。好啦，进入今天的开箱时间。那我们继续把这些拆开看看，我最近又淘来了什么好物可以分享给你们。好，从第一个开始啊，我们就从小的开始吧。上面这些部分是从小的，我们从小的开始。这是我在亚马逊上面订的一个东西。我日常生活当中啊，就是不管是用的大大小小的一些东西，我大多数都会在亚马逊上买，因为这边的亚马逊其实就相当于国内的一个淘宝，什么都有，而且啊，送货还非常的快。如果你订阅一个会员，有一些物品第二天它就会送达了，但是现在因为是疫情期间吧，有些货物它不一定会那么快了。我觉得现在的会员一快的时候还是会隔个两三天送达，不像以前你刚下单的东西第二天就会送来了。但是因为也是因为疫情嘛，然后上班的人就会少，其实我还是非常理解的，没有那么着急。第一个是一个唇釉，我看它是一个雾面的一个唇釉，然后我就选择了一个105色号。那我试一下，看看它这个怎么样。这个牌子价格并不贵，里面是一个这样的瓶身，上手试一下这个颜色。它是一个雾面的这种唇泥，我比较喜欢雾面的唇釉。涂开还感觉比较丝滑，还可以。这个颜色偏橘调的这个豆沙色，涂上是这种哑光的雾面哑光的质地，还可以。继续下一个，下一个也是在亚马逊上买的。哦，对，这个是我买的一个，这是一个玉米须茶。因为我最近想要减脂，减脂呢最关键就是要大量的喝水，然后增强我们身体的这个新陈代谢，然后才能快速的减掉脂肪。喝水呢，如果没有味道的水呢，我喝起来又不会特别痛快，所以呢，我就喜欢买各种各样的，就是泡的那种茶，很方便的茶。然后其实我之前已经买过很多种茶了，就是不同味道的，然后包括我们家也有很多绿茶呀、红茶呀、普洱啊，这些茶全部都有。然后我就看，哎，玉米须茶很好啊，玉米须茶呢，它里面含那个纤维特别高，而且它一喝呢，有一股那种淡淡的那种玉米香味儿，所以这个茶还是很不错的，我就买了一个玉米须茶喝一喝。如果不想喝白开水的话，那就可以买各种各样式的这样的茶，然后泡来喝，这样你的水就会增强很多，这样你的喝水量就会增长很多。这里面有一个玉米须茶，然后还有这些。啊，还有一个 NYX 的一款遮瑕膏，这个遮瑕膏呢是一款绿色的，这种绿色的遮瑕膏，
绿色的遮瑕膏呢，它主要是针对遮瑕一些比如说红血丝啊，或者是脸容易泛红啊这种。我的皮肤呢就属于就是表层比较薄，然后呢就是天气一冷一热特别容易红，包括有些红血丝，所以我就买了一个这个绿色的遮瑕试一下看看好不好用。然后还有啊，我还买了一套这个遮瑕刷，我之前有一支遮瑕刷，那个遮瑕刷用时间长了就不是特别太好用了，所以我又在亚马逊上买了一套这种一大一小的这样一个遮瑕刷，看看亚马逊上的这个遮瑕刷好不好用。还有一组是这个，还有一组这个是一个小卡子啊，是一个盒子装的。这个小卡子我当时买的时候好像里面应该是有几十个吧，各种各样颜色的这种小抓夹，来看一下，是这样的。这种特别小的小抓夹，那小抓夹干什么用呢？就是其实比如像我，如果说像我今天梳的这样的一个头发吧，头发如果说你比较扁的话，下扁的话，你可以通过像这种盘头，然后把这种小抓夹一个个这样给它抓起来。沿着这个侧方，这样把它抓起来，这样沿着一个侧方呢，其实也是起到一个装饰的作用吧。对，还有就是比如我这一头发，这有一绺头发，然后之前剪的留好，然后但它慢慢长了，然后可以拿着小抓夹可以给它抓起来，所以我说这种小抓夹还是挺有用的。好了，这一单快递拆完了，继续下一个。这个我去打开这个快递啊，用这个美工刀还是不可以露出来，所以我就在下面开了。这个是一个 LED 灯，这个是个 LED 灯，这个应该是尤老师买的一个。他说这个 LED 灯啊，可以放在就是墙角的下面，然后这样的话拍摄出来会很好看。我也不知道会是一个什么样的效果，这是他买的东西。好，下一个，下一个是一个乐高。我特别喜欢，我是很喜欢乐高的，因为我们现在搬家嘛，我之前是总给我儿子买各种各样的乐高，然后他们呢有时候拼完了以后就会零散的扔在那儿了，然后有些就不完整了，就碎了很多，然后我们一搬家呢就很多就是完成就成型的东西都特别不好拿，很多都已经碎了。但是呢我也给自己弄了一个玩具屋，就是那个房间全是放着我喜欢收藏的一些娃娃呀，然后包括一些乐高啊，然后这个呢是一个灭霸，其实这个是出了挺早的了，但是我之前一直没有买，然后其实在前段时间的时候沃尔玛，然后就开始，因为沃尔玛经常会那个乐高打折嘛，有时候打折的时候真的价格很划算，然后我是在沃尔玛下了这一个单，然后打折价格也是挺便宜的，但是被砍单了，因为有可能是因为不知道是它价格标的实在太低了，还是说就是货不够了，然后他就把我的那一单砍掉了，然后我再去沃尔玛官网上去看的时候，他这一款这个灭霸的这一只手呢他就涨价了，涨价了以后呢，但 我不死心呀，我又想要这个灭霸的这只手，然后我就又去了
亚马逊上去搜了一下，然后去亚马逊上搜了一下，觉得哎价格也还可以，然后就在亚马逊上订了一个，我就可怕它被砍单了，但是还好没有砍单送来了。等我回头到时候给大家弄一个沉浸式拼乐高。下一个啊，这一箱子呢比较大一些，这是一个亚米的一个零食，这个箱子稍微大一些。我之前呢是经常在亚米上买东西，都买一些什么东西呢？比如是日常用的一些面膜呀，或者是一些也有化妆品，然后也有眼睛清洗液，还有一些吃的东西、喝的这些。又买了一箱，其实跟我上一箱的东西稍微有一点重复吧。大家看看，我在亚米上，我把它还是挪下来，太高了。好了，我还是把它搬到这边来了。那个桌子有点高，上面还是一些泡沫。买了两包这个分解酵母。这个呢是一个日本的这个酵母菌，然后呢它其实主要就是帮你分解糖分，然后就属于抗糖。我是特别喜欢吃甜食，真的是每天甜食都不断，但是现在我又在减脂当中，我又没有办法去戒糖，所以呢就买了一个这个试一试，这样呢让我在吃甜食之前然后吃两粒。其实求一个心里踏实一点，这样就觉得哎，我这次吃糖不会变胖。哎，是不是有点自欺欺人吧？但是我觉得这个说是完全让你起到这种减肥的作用啊，好像不太容易，它肯定还是多少起到这个抗糖的这么一个效果的。因为我特意买了一个这个属于就是这个是三倍的，肯定也还是多少能帮你去分解这个糖分的这么一个作用。反正我看很多像日本人呀，他们都保持身材特别好，因为他们就有很多类似这样的产品，然后他们就日常也会大把大把的吃，吃会很多，所以这个跟他们的饮食习惯还有包括一些注意这些养生啊，包括用一些产品啊，也还是有一定的作用的。所以我先买两包先试吃一下看看，如果效果好的话我肯定还会继续的回购。这个也没好多泡啊。我还买了一个，我还买了啊，看我还买了什么。哇，太重了，一下没拿住。我还买了这个丘林格瓦斯，这是个饮料。我不知道看我视频的小伙伴有没有喝过这款饮料，我当时看这款饮料的时候就一下子引发了我的乡愁。我不知道有没有小伙伴就是喝过这款饮料，这款饮料呢叫丘林格瓦斯，它是一个用面包发酵的饮料，它也是一个就是碳酸饮料，就是它是带气的，然后一喝起来呢就有那种面包发酵的那种阵阵的那种面包香气。我为什么说呢，一说这个饮料引起了就是我的乡愁呢，因为我是哈尔滨人，这个饮料呢就是在我们家里特别的常见，这种饮料呢就是在我们家里那边卖。虽然现在国内啊网上也都非常发达，各种各样的淘宝和一些购物的这些网站，不管是生活在南方还是北方，买任何东西其实很方便的。但是像这个饮料呢，因为这个饮料它主要是来自于就是俄罗斯，因为我们家是哈尔滨的嘛，哈尔滨离俄罗斯非常近，所以他引进了很多就是俄罗斯那边的一些美食，所以呢这个饮料呢就是在我们家那边是非常的常见的，然后大人小孩包括老人也都非常喜欢喝这款饮料。哦，我真的很久没有喝，因为这两年疫情嘛，就是没有办法回家，所以呢就是对家里的美食很多美食，哎呀只能想一想，然后都吃不到。
所以在我在亚米上看到了这款饮料，我就立马下单了，就买来了。这个箱子比较大，还有最后一样东西，就是这个旺旺。这个箱里面最后一样东西就是这个旺旺大礼包。我说过我之前有买过一箱亚米，然后里面也是买了一箱这个旺旺大礼包。上次买那一箱呢是我们自己留着吃的。我为什么又买了一箱呢？因为要把这一箱送给我的好邻居。因为我们搬家搬到这边来了以后嘛，就是我们也挨个去拜访了周边的邻居，然后我们隔壁的这个邻居呢是非常好，因为我们就挨着嘛，就一墙之隔。我们这个旁边的这个邻居呢非常的好，尤其他们家那个 grandma 非常好的一位老人，然后特别就是很善良，然后特别爱说，也每次见到我们就拉着我们不停的说，像过什么节日啊，圣诞节啊，或者是什么比较感恩节啊，然后他都会送一些好吃的美食，有的是他自己做的，有的是他买了一个非常精美的糖果然后送给我们，所以我们也非常的感谢他们。我们中国的传统礼仪就是要礼尚往来，所以这个旺旺呢，我们也是想在，因为马上就是我们中国的新年了，我们也是想赶上在中国的这个新年的时候，然后送上一份旺旺旺旺大礼包，然后送给他们，因为他们家也有小孩，应该很喜欢吃这里面的零食，而且这种红彤彤的真的非常的好看。中国人嘛，其实还是很喜欢这种红色的，看着就非常的喜庆，而且非常的开心。最后一箱是沃尔玛的，其实沃尔玛上的东西啊，也还是有很多东西其实挺划算的。我比较喜欢在沃尔玛上买玩具，一是买玩具，还有比如像乐高，这段时间乐高又开始在沃尔玛上有一些哈，某些款式，它不是所有款式，又开始打折了。如果想买乐高的人啊，可以去看一看，冲一冲了。所以我这次在沃尔玛上面买的应该就是乐高。哇，一套是这个乐高，这个真的是我特别喜欢，也是我心心念的一套乐高。它就是讲的是中国的这个中国元素的中国新年，然后包括拜财神，它这个里面是这样一格一格的，就像一个一个小房间，然后里面有各种，还有包括有中文字，中国年主题的这个系列乐高，这个是我真的非常喜欢的。我当时记得我在亚马逊上是买了三套乐高，然后这一个呢，它这两个应该是有现货的，它先发给我了。这一套也特别很沉啊，这个好大啊，这个又大又沉。这个呢也是一种中国元素啊，是在一个就是是一个滑雪场吗？很像中国北方的那种四合院冬天的这种感觉。这个是1519块的，然后这个呢是1066块的。啊，这两套终于让我买到了，非常的开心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就请订阅我，点开小铃铛，好物分享不错过。谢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很想来一次沉浸式拼乐高，结果他们俩要拆了。你喜欢这个吗？这个是中国过新年的一个场景主题，是吧？哇，你这里这么多本啊！我最多是第七。我一本、两本、三本，是几袋就几本吗？对，一袋就一本，两袋就两本。好吧，那加油！我到时候看你们拼好的成品，好吗？好。
这个搁的有点多呀。我这个好像是1520519。嗯。